期开始就有的漏尿。啊，孕后期啊？你这个生了孩子多少年？早了10几年了。漏这个，他原来只有咳嗽的时候。现在走路漏啊？走路不漏，这个也就没有不想。啥是美吧？不美的。夜到起来几趟？不起来。最多趟漏多少了？最多一次，已经短裤10趟的。中度。中度是这样子的，重度肯定手术，不用讨论的。就是说，中度是这样子的，有人觉得无所谓，我垫个护垫就可以了；还有人觉得不行了，我身上有异味的。因为啥呢？对。早期的时候他就闻得见，但是后面的闻不见，因为他习惯了啦。你看这种4三1都4少岁了。因为特别夏天马上就到了，就很明显。就2点，就一个漏尿它影响他的生活质量，第二个它影响他社交。如果这2点哪怕中度也要手术，因为这个病首先它不会好，不是说我在家躺2个月就好了。躺的时候可能你是不漏的，但是你起来以后还是老样子。这个情况下，包括这个年龄，其实我们4岁产后不怎么做盆底治疗的原因，实际上效果不好。最简单就做掉。其实你可以做了。我们轻度的、非轻度和刚产后的去建议他做理疗，其他像你这个情况我根本就不建议了。或者你心不甘，我再去做下理疗也行，但是我知道应该没用。理疗因为啥？很多人坚持不了。最简单的坚持不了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他要几乎隔天就往医院跑，大部分你上班了，没这个辰光，哪能请假法子？